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树脂泥的这个几个主要部件的组成部分。最主要的部件是这个热成像的这个红外头，这个是核心的部分。然后呢，还有一个这个底盘是用来把这个热成像给它支架架起来的。然后有一个这个支架，啊，然后这个热成像的红外头呢，怎么样跟这个电脑的这个软件平台是进行连接呢？是通过一根这个网线作为媒介来连接它和这个电脑之间的一个通讯。然后还有就是这个电源的这个插头。然后现在呢，我们把这个PCB 树脂泥给它组装起来，插进去锁紧，然后把这个网线插上，电源直接插上。然后现在呢，要等几秒钟，等这个有红外热成像它那个蜂鸣器响三声就可以了。现在注意一下，这个已经连接上了电脑和这个 PCB， 和这个诊断仪。我们把这个主板呢放在这个不要放在它的正下方，放在这个软件界面的偏下部分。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整个主板的还是比较发烫的，在这个中间呢有一个温度比较高的一个区域，这个地方是就是这个主板发热的这个核心的部分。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一键秒杀的功能，可以迅速的把这个温度最高的这个地方给它立即体现出来。啊，注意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个温度在不断的在变化，在跳动。现在呢看的不是特别明显，我们通过这个软件的一些功能，把它这个发热的地方给体现的更明显一些。然后我们把这个可见光给关掉。把这个温宽往后边这边移一下，可以慢慢的看到这个发热的地方会越来越多。这个现在发热的是一颗这个这个主板呢是 iPhone 5S 的 iPhone 5的一颗一个主板。这个主板的故障是电源这个地方发烫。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个树脂仪可以判断出来这个电源这个部分的温度是相当高的。然后在旁边呢可以隐隐约约看见电源的旁边，可以隐隐约约看见有一个小点，也是在温度比较高，在不停的在闪烁。然后我们把这个继续再调下它的温宽，把它调得更明显一点。好，现在明显了，可以看到电源芯片旁边有一个点在发热。然后其实在维修的过程中呢，某些芯片发热，并不代表这颗芯片呢就是出问题了，就不是说一定是这个发热芯片的问题，有可能是它周围的这个其他的一些电容电阻啊，一些小的元器件的故障，导致这颗芯片的温度升高。然后通过这个 PCB 树脂仪呢，可以迅速判断这个它周围还有没有发热的地方，还是说就只是这一个地方发热啊。现在我们现在已经可以看到这个点比较明显了，可以通过调这个温宽可以进一步的进行精准的这个判断，到底是哪个地方发热。那现在我们把这个可见光调回来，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是这个主板的这旁边有一个好像是一个电容吧，这个叫电容发烫导致这个电源芯片的发烫。所以说在这样一个维修的案例当中，并不一定代表说电源发烫就是因为电源的问题，可能是旁边的某颗电容电阻的损坏导致这个电源芯片的发烫。然后通过这样一个有这样的一套设备的话，就可以给那个维修当中呢提供非常大的便利，而且非常精准的判断到底是哪个地方出了问题，不会出现误判这样的。给大家介绍一下 PCB 树脂仪快速查漏电的案例。
然后现在呢，这里是一块 iPhone 6的这个主板，它有一个地方是有漏电的，然后我们把这个主板放在这个软件上面，可以看到这个板子的 SIM 卡槽下面这个地方是发热的，然后我们按个一键表，哦，但是没有看到具体的发热点是在哪个地方，它整块局域性的有点发热。那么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呢，我们要看一下这个，再翻过来看一下这个背面。也是硬盘下面这一块比较发达，我们点一下这个一键插头电，啊，可以准确的看到这个 SIM，好像是这个U2 下面有一颗芯片是比较发热的，温度是41度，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准确的判断出来，就是这颗芯片出了问题，把这个芯片给它修一下，就可以解决这个手机的漏电问题了。